青出于蓝胜于蓝，不输给爸爸的过敏。然后我其实从他中班到他接触初乳前，其实一直都有不断的在寻找怎样去改善他的过敏源，然后其实一直都还蛮失败的。然后到2年级下学期的时候，人家说什么过敏越大越好，你不用担心太多。但是我还是担心啊。那2下的时候，因为诊所一直看不好，小诊所医生说，哎，妈妈，他其实不是感冒，他其实是过敏。那你连续来了那么多次，我帮你转大医院再认真检查一下好了。结果检查也没有任何的问题，直接就被转到神经科。那进去不到5分钟，我们就被判成妥瑞氏症的小孩子。然后我还跟医生争执了一阵子，我说他就是过敏的很严重，然后才带来大医院检查。结果你凭什么5分钟内就把我的儿子判成妥瑞氏？然后医生就很轻言易语的说，哎呀，只能不能当总统而已，其他都可以做，你放心啦。然后其实我还蛮难过的，难过之余出来呢，也不知道为什么我还要被叫去隔壁的心理咨商。我不知道妥瑞氏症的小孩还要被妈妈还要被心理咨商。结果这个2下到3年级的时候，其实他的过敏很严重，然后我都一直有跟老师在联络说，不好意思，我最近怎么了，那麻烦老师跟同学，老师可以在班上跟同学讲一下，他是因为怎样，请大家多多包涵，就是包含会有出声、清喉咙的声音，然后表情动作超级无敌多。然后到了3年级，这是我觉得非常跌入谷底的一个时期。3年级的时候，2个月以内发生了学校最严重的事情，就是偷窃案跟霸凌案。在我的儿子身上发生了，就是他的表情让人家觉得可能公公啊呢，快耍，竟然不是他隔壁的同学偷了他的作业簿，是隔壁的同学可以跳到去偷他的作业簿，而且还是同一个安亲班。然后就是因为他傻傻的，然后就是好像就是不专注，然后引起那个同学会想要去偷他的作业簿。然后不到2个月时间，接下来就是儿子的干妈带他去学校玩，上个楼梯要溜滑梯下来的时候，妹妹溜下来，竟然哥哥不见了。然后结果过了几秒，哥哥从溜滑梯上走下来，是哭着下来，然后问为什么，结果是被同学抓去楼梯边，直接就揍了一拳。对，然后我非常的生气了，然后就是联络他，我说这个揍你的学生你认不认识？他说认识，是他以前1、2年级的同学。然后我就请1、2年级的导师帮忙寻找这位同学。结果隔天去问的时候，那个小孩子很可爱，他就直接说是你儿子挑衅我，是他先挑衅我，但是我说他怎么挑衅你？他就是这样子斜眼看着我啊，走上来就直接斜眼看着我。我说应该不是斜眼看着，也是因为他觉得怎么有一个熟的朋友，而且他有妥瑞氏症，所以他的表情很多，所以他不是故意，但是你没问原因就直接给他揍下去。那1个月我真的是应该说能到处求神拜佛，甚至改名字我都来了。那个钱花下去都不是什么问题。结果人真的跌衰时阵吼，这是谁家带？妈妈带我去问神明说恁这个名好了不好？我想讲真的吗？因为那名是我好的，然后就觉得好像有点真的对不住他，因为我给你取了这个名字，造成你这么大的一些生活上的障碍，结果开3000人5000块，结果偷一个名，就让我整个又彻底的，不知道怎么讲崩溃。因为我们家儿子我们老公姓吴，然后他取一个吴家厝，某厝大，我3000人你开一个某厝大，那什么姓名学，我就觉得这个是让我觉得很懊恼的地方。然后直到碰到秀桃介绍我出炉，然后我很开心的在跟大家认真的分享。前天他因为10点过后肚子绞痛，然后
我们就直接，就其实是没有什么大碍啦。小孩子现在不能忍痛小孩非常多，然后因为家里有老人家说，你就直接给我送去急诊室，就是检查什么原因，只好为了老人家好送去急诊。然后医生问我们说，那你儿子有什么过敏什么症状？我说他有蚕豆症，然后他是妥瑞氏儿，然后医生就这样子看着他，你说他妥瑞氏吗？我说对，他被判妥瑞氏儿。结果他说笑一笑，他就微笑笑一下说，他不太像妥瑞氏哎。然后医生跟医生之间他们也不好说什么，这代表了什么？我们初乳饮用到现在，他确定他不是妥瑞氏症的小孩，他只是那时真的是过敏超严重的小孩而已。这点让我还蛮开心的，是同一个医生来证明说，他不是，不同医院，但是不同医生，我觉得这是让我觉得心情还蛮好的。谢谢，我分享到这里，谢谢你。